同学，等等你的衣服，我是刚转校过来。闪开，小瞎子！Our love, our is love。谢谢你的外套。同学，我的手杖坏了，你能代替他一下送我回去吗？我不是瞎子，只是弱势。抓紧我，我会走很快的。我一定跟上。日出日落，想渐渐起落，走过太多。我帮你吧。谢谢。你不用军训，为什么不回宿舍待着？我不想错过，虽然我看不见，但是我想跟你们一起上。小心！你又受伤了吗？你没事吧？这边，这边。